截至2017年3月底，全国机动车保有量首次突破3亿辆，其中汽车达2亿辆。全国有49个城市汽车保有量超过100万辆，19个城市的汽车超过200万辆，其中北京、成都、重庆、上海、苏州、深圳6个城市的汽车超过300万辆。中国正变成车轮上的国家，汽车的发动机、变速箱、车桥、车架、车身、车厢6大总成都离不开焊接技术的应用。一辆普通轿车的制作过程中，需要焊接5000到12000个焊点，激光焊、电子束焊、搅拌摩擦焊是汽车制造中最常见的3种焊接技术。